今天的畅快是小朋友给的。网友发文：电梯里总有烟味，前几天坐电梯正好遇到一位男士在抽烟，电梯里有一两人，可能大家都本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想法，皱着眉头没吱声。后来上来一位妈妈，领着一位上小学差不多年纪的小女生，妈妈明显有点不悦，但是也没说什么。小女孩突然大声对妈妈说：妈妈，那个牌子上写着感谢您不吸烟。妈妈可能没想到怎么回应，就随便应和了一声。没想到小女孩扭头笑着对吸烟的男士说：叔叔，那我下次再感谢您哦。电梯到了，小姑娘一蹦一跳的跟妈妈走了，留下吸烟男士一脸通红。爽，好会说话的小姑娘。